啊，那么比赛时间拉小，已经凤凰呢发起了进攻了，后身踢。 配合上了无锡，因为比赛刚刚开始，保持好体力。感觉每一组都用到了好大的力气啊！到底是谁占据上风？这是。 龙虎能哥还能打谁？来，我们的最后一场算是这个比赛，给他指导机会。这是追个狼。友谊比赛